好，欢迎回来。我们继续为您讲解大棋师赛半决赛的另外一场对决。那么这盘棋呢，是由芈昱婷对阵龚子豪。龚子豪是黑棋，芈昱对，婷是这白两位棋。棋手在前不久的话，龙心杯的决赛吧，刚是三番棋战斗过，谁赢了？龚子豪2-1，获得了龙心战的冠军。所以这次又是在半决赛当中相遇了啊。龚子豪最近的势头特别猛很哈，猛，成绩对，很很多好。棋手用"爆棚"两个字来形容他最近的状态，好像状没怎态爆么棚。输棋。而今年拿下了3个国内的个人冠军，加上一个世界冠军，一共4冠，很厉害啊！最近状态非常好。那芈昱婷最近状态怎么样？反正刚输给龚子豪，就前不久状刚态，结束的对，龙心也杯应是该能吧？上龙心杯决赛啥，其实状态也应该说不错嘛。但可能确实是遇到龚子豪三番棋那龙心杯决赛是输了，看看今天能否复仇吧。是好，这盘也算是强强对决哈。好，我们进入棋局，半决赛了，肯定都是强强对决。白棋这这个，有一种还是那盘棋的感觉，还是这布局，看来现在非常流行啊，这个下法。白棋是挂这个就我们刚才就说的另外一种变化，白棋选择了搬。搬这个这盘棋白棋选择了搬。把白棋粘上。是高的，3-3。3-3。丁老师看了昨天龚子豪和童梦成那盘棋了吗？没且太看。长得一模一样，哦，只就这是样。黑白互换了。昨天那盘棋，龚子豪的白棋。对龚子豪的白棋，对童梦成。那今天这盘棋，龚子豪的黑棋，前面大概20多手棋都是一模一样的，这也一样是吧？是的，长完长，一模一样。然后黑棋是爬了一个，白棋搬，黑棋搬，就是昨天是黑白是倒过来的。芈昱婷就是以彼之道还施彼身啊，但昨天那盘棋，是龚子豪的白棋。龚子豪昨天对童梦成那盘棋，从开局到中盘一直下得很顺。那今天龚子豪是不是认为黑方也是可以下的，是吗？那肯定可以吧，毕竟这个棋子，这个开局看上去双方应该都并无不可呀。也是目前出现北半，没有不对，这没有搬啊，出现频率比较高的一个布局套路，是连吧？续2天一样的话，那昨天也挂这个吗？也是挂这里的，只不过下一步棋昨天龚子豪是走的大飞手脚。今天芈昱婷走的是小飞吧？好像是，对，走的是小飞手脚这个的差别，挺有意思的，是吧？芈昱婷先变招了，以彼之道还施彼身，没有继续下去。大飞有他的道理啊，注重配合，这个还是比较扎实的，本分的一手，各有各的好吧，应该也都至少差不对于多。龚子豪来觉得，就黑白双方都可下。那昨我觉天得用的龚黑子豪棋昨天这和么白下，棋，他是不是研究的也比较深啊？这个布局的变化，那这布局变化，我觉得作为芈昱婷来说，双方应该都了解的比较到位了。感觉这个是很容易出现的一种局面，应该是都拿 AI 有深入的探讨研究的，就双方均可接受应都该可下。是对。小飞手脚，然后接下来黑棋是对，拖进是去，拖。白棋搬。连扳，打吃，粘上粘上不过，过，呀。白棋思路很连贯，就是注重这地方的潜力跟发展。黑的选择了脱先，先来分头。对，因为这个局部黑棋搬的话，白棋是应该是要断的，白棋应该是要断上去。
这方如果进行过多的纠缠，脱不开手的话，一旦这个拆边如果被白棋抢到了，黑棋可能会有点头疼，这个太宽阔了，模样的价值就比较大，所以这棋干脆脱先。这个我记得也是研究说拿 AI 摆白棋压的时候，黑棋脱先是一选。走的话反而被纠缠住了。对，这个问题刚想问，因为最早出现这个压的时候，黑的更多的是比较局部要硬一个，对，或者就这些，好像也就只能搬了。就要走肯定只能搬，因为尝试不太能接受的，不肯啊，不肯，这个相当于被便宜到一下哈，只能搬。搬的话呢，一开始出现断就打完压上面的变化是。但是对，所以就是这个道理吧，这一方无论像是什么样进行纠缠，下过多，黑棋不保证自己能获得一个先手。然后接下来黑棋是搬吗？是搬的吗？对，是搬的吗？也得看配合吧，这个配合下这么下，黑的不铁定落后手了。就这个确实是以前的一个基本图啊，有这么下的，然后白棋打拔，黑的把这个吃了。但在这个配合下，我觉得下成这样，黑的是肯定不行啊。以前的话，如果这地方是白棋的子的话，白棋会走这个，对吧？但这个是带有攻击性，攻击黑棋的意思。现在肯定不会下，现在肯定我拆个边。我是觉得这地方黑棋一旦落后手啊，整个局面应该是不太好。这个这手棋的价值应该大于普通大场的一个价值。然后黑棋这半边的子效也不是很高哈。显得有点重复。对，有点怪怪的配置。对，所以下成这样黑的应该布局是失败的。所以黑棋直接脱先这个应该是最简明的。刚好这盘棋这个一带也是有一步特别着急要抢的地方。特别大特别大，是棋特别大。那脱先的话，白棋这个八二子头，肯定也是要搬下来的。这是个转换，就是你搬我搬，连搬再连搬，对，和这个吃呢是一个转换，就一人一手。当然你这个可能价值会比这个大一点，但是这是黑棋预料中的应该接受的付出的一个代价。那丁老师，这个压的时候，黑方脱先的选择。是不是也要看周围的配置？如果这个角是白棋的话，感觉白搬下来也是脱先的。我记得 AI 也是脱先的，是说脱先的。就这个角，如果换成白的大跳，如果白棋的子儿的话，你如果搬起来断作战，不是更不利了吗？哦，那边是白子，你怎么战斗？就怎么样都不能尝一个，尝一个都是亏的，肯定是不太满意。应该就是印象中就是这局不压的时候脱先，那就是大部分情况下压的时候黑的都是首选是脱先的，正常应该是脱先。局部硬在哪都不舒服，不对，对，不走最好。然后白棋逼住。因为黑棋吃到这儿之后呢，白棋本身也没有特别厚，所以他这个拆二呢，一是灭黑棋的眼攻击黑棋，同时也是比较坚固自身厚薄的一个棋。如果直接攻有点操之过急，这样下很容易落空啊。所以攻击的话呢，先是这个拆二是比较好、比较稳妥的一个下法。黑棋顶了一个，这个下法也是很拿捏白棋啊。这个时候顶，感觉是时机，就跟刚才那盘棋有点像，就是白棋的绝弦它不走，这个立了顶，它不走啊，你不走黑棋就产生了那个逆收的那个念头，这个顶黑棋打，对，这个，那其实我觉得你立完顶掉这两手棋，应该也没有亏损的理由吧，还是说他在保留脚上的？保留什么？脚上有什么？脚上将来拐一个黑棋，拐一个，然后是什么这种东西啊？金鸡独立，这想的有点多吧？但首先这边还得有颗子，没子的话，这打完立黑的打出去了，没什么用。有颗子，你打完立就不就变成个官子也无所谓啊，还没有顶大呢。对于白方来说。白方将来也是顶在这边的，对对，肯定顶了打掉大呀，这是无非就是暂时保留一下，也许将来拿来当劫财，我觉得倒是更可行的一种方案，拿来当劫财。大家没走嘛，没走黑棋这个棋，它就是来这个逆收。因为如果你退的话，或者说你挡完我棋，你再补一手，那这个我们可以看成是一种双先，那黑的肯定是便宜了，白的肯定
不愿意落后手，所以这地方双方就产生了一个新的变化，一个分歧，也是跟刚才一样，刚才那盘棋那个白棋走掉，可能就是双方局面不会那么混乱，就正常的该围控收官了，就是一个先手不走，导致双方弃和，就导向另外一个局面。对，所以我们也可以看到。职业棋手啊，对这个心理上的这个博弈也是很重要的。你不走，我就想逆。然后白的一看，那你逆了，我也不能让你便宜了，再落后手，所以白棋就先动手。这个变化就不好判断了啊，双方形成了一种转换。嗯，这个正的时候，黑棋这边。断这个，是寻找一些局部的头绪吗？对，因为这个棋黑的不太愿意从这地方出头，因为这地方其实你出头是可以的，能出去。但是出头呢，它有一个首先会付出的一个代价，是帮助对手把这个断的毛病给补掉了。就白棋通过攻击很顺势的就。没问题了，就补掉了。那如果补掉的话呢？那我们可以看到黑棋这地方啊，纯落一个后手，又画了一手棋。那落这个后手，本身来说价值并不大，因为白棋就简单攻过去。黑的为了出头，你还得下这样的棋，这样的棋都是损木的，因为本来下面有软头可以搬啥的。这样下，白棋就很舒服。黑的如果继续，白就跟着走飞啊，或者靠过来继续走走，我们会感觉黑棋这个行棋方向，它的子效就出现了大的问题。那如果不愿意往这儿逃跑的话呢，这颗子棋处境已经有难处，自己去做眼也不太好，因为这地方白的有先手借用很多。这地方如果做眼的话，会有点兄弟打架的感觉。所以黑棋在这一带啊，寻找头绪，寻找头绪，这是一个高级的战术。看白棋走什么，白棋如果这个地方长出来，必然吧，这是断，只能长出来，只能长，不能不要了吧？不要可能有点大方。长，黑棋实战是立这个，这是一个要点。那单立的话，这明显这个子会被中吃掉。黑棋。再引针，这是他一个整体的构思。他这个断的时候就想好了，再引针。这断完之后，黑棋直接长出来。这个搬粘不舒服。这个搬粘。那角上黑棋是活棋呀、啊。活棋，但是有借用，你不舒服，你活的不舒服。对黑棋活棋是用考验，活哪里呢？对。立搬粘先手，这搬活也很。就活的不开心，但搬立还有点。翻虎吧，还是这就是麻这种不开心活的，被搬粘搜刮的，这木数已经亏很多了。是，好像有很多类似的这种相同道理的脚步的棋型，就是这个搬粘如果是先手的话，黑棋都有必要，最好抢先立一个。就是立一个是看成一种逆收，就这立一个逆收的这个价值是巨大的，因为你如果看成挡，因为我们大家可以这么判断啊，其实白棋挡一个呢，它也是有很大价值的，往往。就值一手棋的价值，那如果你挡的话，那我就看成这是一个双弦，那这个便宜很多，所以另一个这手棋的价值逆收往往是大于一手棋的价值的，因为你走一个也没什么太大问题，那我这肯定是便宜，所以我不走被搬粘有点受不了，有种白亏的感觉，这种棋很想去立，是立，然后白棋吃。引针，引针，这个引针也黑棋断之前也规划好的。如果没有严厉的引针的话，这个子被蒸掉是不能接受的。对，这蒸掉就太大了。对，当然白棋如果简单跟着挡住的话，这跑出来确实还是挺直接就能跑，挺严厉的。直接就能跑，对，还挺严厉的。所以白棋也是将计就计啊，那这个双方非常的契合，震了一个，主要是在防引针，这样是跑不出去了，对，很大局，就感觉比于晴这棋下的很大局，挡，
能感觉黑的好实惠啊，黑的这个很舒服。这几个毕竟还达到了一个飞刀的一种效果。嗯，这个引针收获还是实实在在的。就看白棋，现在这格局呢，就是黑棋实地非常扎实，棋形也非常的厚。白棋的模样当然很大啊，就是所以这个盘棋的重点就在于白棋到底能转换成多少实地。这地方，中府决一胜负了。大模样作战的一个格局，但是往往这种局面呢，感觉上来说，实地的一方会更好掌握，就感觉心里踏实。咱们职业棋手杨子肯定也有这种感觉，就是如果让你选这个局面，应该选黑棋会感觉上自己更踏实一些。就是白棋这个看起来很大，看着很壮观，但人家真的进来，你如果吃不到或没攻好。很空，这棋就是很空，是一个比较困难的局面。对，当然局面你说谁好，我觉得说不清。但这个局面，你像这些，其实我们挑，我觉得绝大部分会选择黑棋。眼见为实的，好掌握，先装自己兜里的，对，好掌握。容错率高，有这种感觉。白棋可能方方面面都得顾虑到，哪个环节出个问题，就可能像一个大气球就被戳破了，有点漏。黑棋好像问题就不太大，是。然后白棋他跳了，继续嘛，这刚才说到这模样，大模样作战，跳继续扩张模样，同时也是要倾销一下黑棋这地方的价值。哎，下一步是这个悬点，有点有一点像，这是引针上盘棋的那个悬点哦，这是引针。你在我在想上盘棋有一个这个中府的这个七消小飞跨的感觉。他这个跟这一个思路，刚才你不是防住我了吗？我先获得了一定的利益，把你走薄了。他继续，他还是强调、是引针，还是在引针，是还是引针。那。白的还是不能让黑棋跑，继续。就是白棋就是一直都不肯让自己补一个是吧？提一个或者是那效率觉得效率不高，他就走在外面可能更高效的补真子吧。但是我有种感觉，就是黑棋好像又突破了，黑棋对方的包围圈。对，黑棋通过引针又把白棋这个棋形给戳破了。刚才这一就是达到了一种飞刀的效果，把白棋局部的棋形的子效效率明显是给破坏了。这个引针又达到目的了。我觉得黑棋虽然啊没有跑出来，白棋也防住了这个问题，但是在这个过程当中呢，白棋还是付出了相当大的一个代价的。那白棋这步棋是否肯这边补一个呢？不肯呀，就效率不高了。如果补回来，这边封个口，比如说这象棋吗？不这么想，两个大将，那就飞一个。这走哪儿啊？就是你封你这现在是两个口，你如果封这边的口，那这边你也不好说呀。这也太薄了吧！这个尖先手没什么用是吧？尖还是没防住。对，尖我病或者是。反正还是有借用，肯定是有点薄位要付出代价。他这个也是先走外面，先抢大的。但黑棋这手棋选点，我觉得确实很不错呀。这咋办呀？就这个地方是不能被黑棋跑出来的啊。跑出来的话呢，黑棋就头绪很多，通过头绪是定型啊，很容易腾挪。就通过腾挪，可能这就活了。白的可能觉得这活完之后，白棋这个棋实控本身自己并不大，就靠潜力在支撑嘛，不愿意让黑棋找到明显的头绪啊。就飞这个主要还比较厚一点。小尖，小尖。这地方有跨段，薄贴一个棋形，这样讲。总感觉这局面白的不舒服，不太顺。刚才说像顾子豪昨天那样一样，我感觉这盘棋也是顾子豪这个布局，感觉很流畅，蛮顺的一种感觉。是，这个口是不是要成开放式的？这黑棋是不是可以出来了？已经出来了，他这个次序下的也非常的，先刺一下，先刺一下，先刺一下，次序也非常好，把你走重，然后再一贴。
对，贴你搬，这应该必然吧？然后黑的一贴，我觉得黑棋棋形下的非常好，嗯，也很顺利的顺势就突围了。这黑棋不光是顺势的进入到白棋的势力范围，这三颗子，白棋也需要处理一下。对，这三颗子现在严格上来说算是孤棋嘛，因为大家其实也都知道一个理论，其实大模样作战是很忌讳自己出现一块孤棋的，因为那样跟自己的这个潜力会受到很大的影响。嗯，因为你得处理嘛，你这个行棋的方向都可能都不是很对。就相当于黑棋带着他一起往中间去行棋。对，所以就说这些棋像这样呢，感觉上啊，是黑棋的调子会更好一些，白棋有点腻，我总有这种感觉啊。是，啊，白棋尝一个，黑棋虎住，棋形非常的完美啊，可以说黑棋虎这个之后呢，他这个地方断点也没了，就一手棋已经连得非常的厚实。那就你得处理了。对，这三颗子它不能不要，一直能往外走，拐一个。往外走，就是这种棋，我们可以看到，这种棋其实行棋的方向是有点逆的。对，黑的就是顺势而为，很舒服，跟着你下就好。顺着你往里走，我的行棋的方向是往你的空里再捅。嗯，这个黑棋流畅，而白棋就有点头疼，这个棋下的。就对于黑方来说，就跟着你走就好，也不需要太华丽的招法，跟着下就可以。我跟着你走，黑棋做到的一点就是这个口子，你别通过桎梏，你把我包进去。黑的脚保证头在外面，能出头。我觉得白棋就有点难办啊，这棋。拐的时候，黑棋跳，然后白棋飞仗，白棋确实这只已经属于强行要逆转这个走势的一种感觉，把黑棋要封进去。这普通下真的不行，就是正常下，比如说我们飞一个黑棋就往里，黑的脑子都不用动，就往里顺势走走，往里拱就行了。那白棋这个木啊，这么下是不够了。你虽然可以把这个子吃了，你走走封住，黑的这个跳完一跳，这下面是没有的，就剩这上面这中间这一层皮。白棋的实地完全是不足以争胜的。黑的现在明显，这是典型的一种格局，四角穿心，对吧？四角穿心，天元都站到了，天元都被我跳进来了。四角穿心，这四个角还都不小。十木二十三十四十，每一个角都在十木以上，加起来大概得有个五十木。你光吃我这个上面这中间这一层这个白的木数，显然不够五十木。这底下转还漏风，这有一个跳进去，要空，白棋就很空。所以这手棋已经是，我觉得是一种胜负手。强行封住黑棋这个头，不能再让你钻了，因为你每往里钻一下，都是钻到我的木啊。趁早把口子封住，木还大点儿。但是问题就在于这个到底能不能封住的问题。黑的答不答应啊？看起来黑棋白棋也是问题很多哈，这外面有点冲一下有很多断点。我感觉白棋有点有兜不住是吗？勉强，从棋形上来说，这边也有断。因为如果在这发生战斗的话，好像黑棋更主动。白这黑棋的子儿，感觉白棋这下法有点勉强，所以我刚刚说白棋这个下法其实可以称之为胜负手。不撑住可能形势不太好，所以他挺撑得下的，就是比较撑。是。而且这盘棋的格局，如果现在不放胜负手的话，可能实地上因为这个相对木数上有一定的悬殊，是后半盘很难再搬回来了。对，我们劣势其实是这样，你木数上落后，对吧？我可以通过厚薄，通过攻击去想办法逆转这个差距或者获得利益。但是如果你看这个棋的格局，黑棋空很多，白棋呢，问题是在于潜力，但是黑棋很厚啊。你不释放胜负手，黑棋往你空里钻一钻，把你潜力消到一定程度之后，你是没有通过战斗去逆转这个局面的，因为黑棋太厚了，就没有其他的争胜负的地方了，可能一下就直接推到收官。你找不到黑棋的问题，你无非就是想啊，我怎么样能多围点木，怎么样把潜力围得稍微大一点，但是你没有办法找到黑棋的问题去战斗起来，这是个，
所以白棋这个时候必须要提前发力释放胜负手的一个原因啊。嗯，然后接下来白棋是、嗯、对，这就从招法上来看，我们能够感觉到好像白棋是得想点特殊的东西了。黑棋其实只想跟白棋简单正常定定型、嗯、感觉黑棋很舒服、嗯、这棋形多好啊。嗯，顶在这你根本就封不住，哪儿都封不住。嗯，是四处漏风的感觉。对，空在哪里呢？这白棋，白棋这步靠意图也很明显，就是看是不是希望能先手把这个子让对方动出不出来。嗯啊，这因为这边还差一手棋。对，这地方如果被黑打一下，这真的是全没了。嗯，白棋是不是想争个先手，抢到嗯这个长？嗯，对，黑棋很强硬，黑的扳、哦、扳、嗯、然后白棋再吃这个啊，这两步先交换一下，嗯，再脱线，已经解决问题了吗？嗯，不知道，一种玄学，便宜不便宜，只能拿实战来说话。这个东西靠一下就一定便宜，那就至少是他觉得这个局部的手段会更多了，可能更复杂一些吧、啊、头绪会更多，对、嗯、寻找头绪吧。那黑棋还是把这个撇出来，你没解决问题啊，因为从眼前来说你这个靠一下就把我唬住了、嗯、也不至于没那么、嗯、感觉作战还是黑棋有利。第一杆贴出去，接出去这串应该是必然吧，白的扳这串交换，因为这个不太可能再有这种穿的下法了、啊、这地方黑冲出去，白棋太薄了，所以扳掉应该是局部定型，而且逼黑棋打一下，这扳现在是时机逼黑棋打一下，打一下的话呢，这个本身来说黑棋是很损的，因为打掉这一下之后啊，这地方肯定像这样粘上，对，但打了一下之后这个口子啊，白棋将来就一手棋封得住了，没有这下打吃，这地方没有那个提的子，这地方就算该白棋下白棋都封不住，所以白棋这也是相当的狠的一种，也是贯彻之前胜负手嘛、嗯、先把该占的便宜全占了，因为我们可以看到现在白棋这时空还是最大化，基本上从这个尖冲开始啊，这是最大化的一个图去围住了，没有比这个图围的更大的了。嗯，当然白棋的风险在于这块棋你怎么办，所以这个白棋的一个胜负手啊，就这个东西就这么没了肯定是不行的。嗯，还是要在里边施展一些手段。对啊，不管怎么样呢，这个眼见的利益还是先捞了一大票啊，虽然胜负处是放在这儿，连扳，连扳下去。嗯，这个连扳是不是跟这个靠他的思路是比较连贯的、嗯、连扳倒是第一杆是连扳，但是连扳的问题在于黑这地方打了一贴，这个好像就基本上就没了。其实刚刚下到这里的时候、嗯、就靠完之后啊，嗯，第一感觉白棋为什么不直接连扳呢？直接连扳的话这边都不走，黑就没那么厚。嗯，直接连扳这可能另外一种变化了，局部可能纠缠起来双方脱不开手了，有可能就以后白再扳这就不要了，就比如你走可能不见得跑，或者说白棋甚至于在这局部都未见得能争到一个先手。嗯，因为你连扳下来就算把黑棋分段，黑棋好像问题不大，黑棋这地方走几个子，我还可以选择打了打这个做活，黑棋地方就是手段还是比较多。那这个棋他现在狠一点的下法，我觉得他这个长这个，长这个，这全部要熄火。对，长这个你应该不能长，这有个几段你大概只能粘或者虎一个吧，然后这个棋好像直接洗，直接洗，大概这个如果白棋可以洗活的话，这个可能会复杂一些。哦，嗯，这个不知道，那这顶先手这还有断的借用，这棋黑的能不能吃掉白的？过黑的也有风险，这黑的是不是得补断？嗯，那这个图可能复杂一些，白棋只要能活的话。嗯，我觉得白棋这个战斗是非常成功的，因为白棋没付出什么太大的代价，如果活出来，嗯，就是脚围住了嘛，你脚围住了，其他的
本来也没啥，嗯，但这个确实收获巨大，嗯，这是最最最高效的一种把时空给包住的一个变化了。那这个图可能狠一点，实战的下法，我是觉得白棋倒是选择了一种妥协。那，嗯，这个妥协完之后，局势好不好？不好讲了。我感觉，因为感觉这棋被黑棋打完一贴呀，啊，不管之后当然还有战斗了，这里边的故事也没那么简单，肯定是还有变化。但是基本来说，这几个子算是不太可能再活了，对吧？因为从这过来之后，这完全没有活动的空间和眼位了。所以是不是这个下法方向上来说不够狠啊，能不能连根活出来，我觉得是一个值得商榷的一个部分吧。嗯，实战黑白棋再继续搬。我感觉这下法好勉强啊。这死了如果全死掉，死得很干净还是挺大的哈，现在就是他看这能不能占点便宜，这中间肯定已经死了。这个黑的打完一贴，这中间就不用说了，白的肯定就没什么变化了。然后像这样他不走了，走的话小尖是不成立啊，小尖被挡死了，这都没有用，这都跟着你硬，断可以拐吃。嗯，那白棋先搬。先搬哪个？先搬这个，搬完再尖。搬也不见得是先手啊。搬我下法，比如说我这尖或者就吃了，这是这么狠。那打完挡。打完挡这个。嗯。打完爬。哎呀，这里边是什么？这里边白的应该死了吧。嗯，不知道，反正感觉现在棋嘛，我觉得肯定还是有了，但是可能出点小棋不影响到这地方黑棋把白棋吃住。嗯，就这个定型总感觉白的是不是便宜的不太够啊，他现在就等于把上面给破了，死的是不是还挺大。嗯，白棋下一步是把这个搬住，把这个封起来了。这确实是封起来，而且还有气的关系，因为这气紧住之后，这里面的味道可能会有一些关联啊。跟厚薄气，当然本身也非常大的一手气，但是其实这个可以看成剑河，你走这个黑棋，这个也是巨大无比，这个跳现在就变得非常的大。是，这个跳进来，白棋还很难封住。嗯，走哪里？你就跳，我继续跳。继续跳，大概是你跳，我跳，你再跳，我就继续爬完爬，你看那虎都虎不住。是这个一推进去之后，好像地基已经被挖的差不多了。而且是先手，就是跳呢，就是先手破掉这一排，先手大概20目，价值确实太大了。嗯，这里没有棋吗？靠一个。嗯，你先粘一下吗？不粘，粘一下也不亏。粘不亏，他实战粘了一下。实战是粘一下。跟气是一样的，你靠这个，靠这他顶这个没气。断他打下去。杵下去。对，就这地方大家确实要注意，断的话不能加，加被打死了，对吧？会不会加也是一种转换，你打我一虎你吃三个冲死你。那你这些转换不知道，但是没必要打下去就行了，我打冲的。这白的没手段，是吧？所以这断不进来啊。嗯。没棋的这地方。白棋打这个。粘了一下打在这儿。就这里边看来他是觉得没有棋吧，棋肯定是有，但是你他觉得你直接出。哎，那像刚刚我们说这里有靠的黑的白，现在搬一个丁老师总不能再脱先了吧，那可能不能了。我搬先手跟里边有没有点关系，搬着黑棋粘上吗？也不知道，就硬立。那你还要挡我吗？难道
就非得硬来。还是煎这个。这搬一下解决问题了吗？嚯！一断我就粘。冲。这能解决什么问题呢？你都没气呀、啊。你这都没气了，你还断我？我不是要这个新手吗？我让你处不下来吗？我是，比如这一代不是有先手，我现在走啥呀？不知道你走啥，感觉是不是略显牵强？一端我就打上面都行，打完度过。没气是吧？那看来只能先挡一下，也不知道没有气。实战是白棋这里边没走。先挡一下，我就吃了。你断我甚至于可以打上面再打两个，你吃俩都是死的。你吃俩这我都不用走，你后手死了都快。拔完两个之后没眼，我就上面贴过来就行。这里边呢，看上去黑棋是味道不好，但是好像操作起来难度也颇大。没有看见什么眼尖的手段啊，所以他这个吃，看这么下会不会过于简单了一些？就收，那要看判断了，收兵了啊，那就证明他觉得这盘棋简单的这么处理一下还可以下，可以收数，可以吗？如果这个地盘目数上差很多的话，那还是应该这里面想办法，是不是已经是经过了计算？确实也没想出太好的办法，没有什么好棋下，肯定想办法了，没有什么满意的图啊。走这个，这也太狠了！这盯住吃到这儿，本身这俩哪个大，我觉得就不好说。如果这里面没棋的话，黑棋这个效率啊，太高了。这效率太高了。这个空没围住啊！这你围住的时候，我将来打了打不出来，有这种金蝉脱壳的手段。这还欠一手，你还得打这个，打这个我不见得粘，打一个有可能是后手。因为你这还牵手气，你得走这个，你走这个，我不是随时可以进去活吗？这打吃这没围上，不是空啊，好像没有围上。哦，白棋再打，白棋再从里边出棋，打完之后白这就看试试这有没有棋，没有棋的话，反正打一下先损两目啊，打一个是亏了，打一个亏了两目棋，然后靠一个。二路加，施展手筋。手筋，因为这个刚才为什么不能断？我们说过了啊，就直接打就行。加，这黑棋要小心了。你就是这个小心在哪儿呢？有等棋有可能会觉得，那我退让吧，退让。你退让反而出事了。哦，你退让，你再冲下来的时候，他这个断变先手了。对，刚好这个子。对啊，这个子它其实是用出这个长气了，是，就所以这个棋黑棋退无可退啊，其实。啊，加的时候黑棋怎么办呀？黑棋这虎好像是不是也中计了？虎被一刺，黑一刺，哈、啊，对、这个，就上面有一个断，但是是个问题不大，亏点目，忍了。但这个可能被打了，能爬你了，就可能就有点得寸进尺了，这摆的。反正这不太舒服，这棋正常来说可能粘上是比较温和的一个下法，实战是真的很，我们可以看到孤子豪状态确实好啊，实战黑棋的下法是可能是给予白棋最严厉的反击，这棋虎这个是真的很啊，全给你杀了，哇，全留下吗？全留下，棋打吃的时候黑棋是吃到这儿，这真的是谈不拢，这个就看里面能不能棋，这要是没棋白棋这个暴损死进去了，死多了，然后搬一个，这个地方当然味道不是很好，有没有棋很绝上，粘这个，这个没什么东西啊，这必然的呀。然后有什么手段吗？他这脱先了。他现在可能是这样，这里面就算有棋，
可能都不便宜，因为你初期可能落后手，这怎么还有一个？这手棋的价值绝对是在30目以上，30目以上，至少啊，还有可能是先手30目。这么大，我走，如果你接着跟着我围，我不先手吗？这不先手一大票吗？这个太大了，就是这里面就算初期出点小棋都不在乎，当然也没仔细看能不能有棋，本身就是个问题。这断的话，黑棋是吃下面吗？那吃啊。那这里已经有一只眼了，不活，不活吗？不活呀。不活。对，而且如果后手活真的不大，不便宜。先放着，放着，这个当然是大了，这个太大了，但是跳，然后黑棋，黑棋冲这个，白棋反冲，冲的这棋也是麻的不行啊，这棋，度过挡住，这白棋也只能长，这继续跳，再一路向前跳。你这没办法，这就是黑棋的先手权利，就一顿钻，钻的你真的一顿拱，脑壳疼。都是先手，这白棋也不能不硬。这钻的脑壳疼啊！真是，就到这儿。这是一种胜利宣言，这里面我估计肯定还是有点棋的，有点东西，像你刚才说的可能眼位上有个打劫活之类的，但是刚才出棋真的不便宜，因为没出多少棋，本身这些东西都是你送进来的，不是说这棋出棋活的挺大的，这本来黑的没多少目，你送了一些，就黑棋只要确保把上面留下，底下打劫就可以，可以，也不是打劫，或者你走我就脱先了，这个顶不住啊！这手棋的价值太大了，就白棋其实在这出棋走手段的时机，其实来说都不允许白棋有棋去出，出棋都没那个大。这个刚丁老师说有30目，肯定得有。这一圈哈、啊，太收这个就收不住，你知道吗？这黑棋根本收不住，把黑的进去的话。这个有点难了哈，黑棋补了一个，补了一手，这就干净了。那这个我觉得白棋这出来操作应该损了不少，应该是亏了。这里边也损了不少，这打完又搬，对，打完一搬，眼见的还行吧，两目棋这能看得见的，纯目数的话，加了一打，这个感觉10目棋吧，至少，这以后被人搬过这哪顶得住？这得损多少目？那有点多啊。就白棋下到进行到这里的时候，当然形势是不是黑棋会好一些？没点目，但感觉上白的应该从进程上来说，我们不太支持白棋这样能赢的话，你好像可以下得更简明一点。这白的应该赢不了。那白棋这里的交换走完之后，是不是加速了他这盘棋的劣势啊？现在像这样清楚了，就本来还有未定型的地方嘛，就像这样等于说白的还是补走了一个，黑的补了一手。那总体形势现在黑棋黑的应该是这棋也没什么太复杂的变化了，真上，然后这里补了一个，这棋就是不够，可能就真的不够了。然后这里打，哇，这里还有手机呢，那只能粘上。这打完有一拖呀，这又是一冻瓜。但你这虎没办法，我们刚才说了，黑棋有吃进去的手段，你这下毕竟没打到，对吧？拖完之后把这个搬回去啊，这个搬好舒服。舒服，目数就大，主要它这个棋呢干净。这个棋走完之后，真的是黑棋后的没有任何问题。如果被分段，可能还担心里边棋一个断啊什么之类的。什么的。对，这手棋是味道也是非常干净的一手。白棋是搬。黑棋是挡。感觉黑的这个搬过应该是胜利宣言了。搬完吃。爬。加一下，粘上，现在把这一拎一个，把这一猴这么淡定，哇，舒服啊！这猴一个太大了，这猴一个是几啊？1、2、3、4、5、6，
逆收吗？不是六啊，我扑了一班，你已经死了。啊、哦，接不归了吗？已经死了。啊、哦，已经接不回去了。哦，所以这是十五目。啊、哦，那还是大、嗯，那还是大，还是大。然后白棋是飞这个，光六目哪有这个大？这个对，我想这么淡定吗？就把这个 hold 住了。他那扑了一班就吃了，接不归，嗯、是接不归。白棋是长，嗯，黑棋这还能冲个手，冲完一打，哎，舒服呀！这冲完一打是先手啊，先手，这、哦，那黑棋之前先打掉，打掉。对，我说刚才如果这么走，白是不是可以打拔到那里去？打掉一下，打掉一下，打掉了。这也太舒服了吧？这怎么办？真的忍不下这口气、嗯，不能硬了，那不能硬就留个劫。嗯，错的是挤了一个。哦，挤在这儿。嗯，先手权力都给你。挤在拱。嗯，黑的现在心态很好。再拐。这个有点过分了吧？拐这个。就是。哎，对，这里没走哎。这也没走呢，不管了，不管胜负手吗？我，你劫不多，嗯，这个真的有点拼的已经是，黑的这我觉得是在补劫财吧，你注意点儿这个地方，啊，就是黑棋这个地方也不跟你打劫了，还是说他觉得劫财不够，还是没必要打，没必要，主要是没必要，棋够了。这个进程上来看，黑的棋赢了，我不需要。断一下，这都是什么？造劫，这是造劫财还是什么？断一下，断一个不是劫财吗？我感觉都不是，肯定不是劫财啊、哦！不是劫财、哦，不是，不是劫财。你把我吃了都没这个大呀，哦、这个大呀。那确实，这个被轰了的话，中间爆炸了。对。没劫财，断一下。你断一把，本身戏你目数便宜，断一个收官好手，断完打到这下，嗯，便宜了。这真的是，这个劫真的不理你。白的撑住，嗯，黑的确实没有眼见的劫财了。撑住了，那这种不就一个。哦，其他的没有了。嗯，就一个，我一个还是能找出来吧，就说扑一个是。哦，那白棋、啊、挖打是吧？嗯，硬撑，这也都给你嘛，这主要这个官子收就跟着收呗。嗯，打吃粘上。搬粘。翻粘，好、嗯哦，翻粘。这个时候黑棋是粘这个，啊、粘了一个。嗯，这是粘了一个是劝降的意思吗？最后一击，白棋实在受不了了，你劫都不跟我打，你粘上，那算了，认了。啊，所以这步棋是最后一手，最后一手、啊、就下到粘的时候结束了，不下了。对，那这个局面差大概差多少呢？嗯，可以简单看看吧。嗯，这白也得粘回去先。嗯，这块大肚子也是挺难点的。一百目，哇、哦，你点这么快啊！一百目，一百目，整一百目半，一百目半，嗯。黑棋呢？一百目半。一二三四五六七十七十二十三。这个应该是一人一个。八十一，八十二。这个是一个。九十八。黑的一百一十二。嗯，该黑下。黑棋112，白棋是100左右，100目半。对，大概盘12左右。盘12，该黑棋走。该黑棋走，大概盘12吧，盘12盘13。那肯定这个棋，你是收不回来了，也没有什么官子了，还该黑棋下。嗯。打完这个半战一人一个。对对对。黑的
把那个收了就可以了。全左左中间挤一挤。是。盘石、嗯、盘石可能黑的还能便宜一亩、嗯、盘石三的样子。嗯。那、嗯、我知道一亩。应该说这是黑棋的一盘好局吧，从进程上来说就觉得黑棋下非常的流畅、嗯、白棋的调子有点腻，很腻。就是从这里开始引征完之后成功，黑棋很顺哈、啊、也不知道白棋是哪一步棋。那这个引征之后，这个引征我觉得下到这步跳从这地方钻出来有点过于严厉了、嗯、这地方钻出来之后呢，黑棋实战是带着白棋这个孤棋在破坏白棋的这个潜力，就很顺当。因为你自己要去想办法打入啊，或者是怎么中间掉啊，那很被动。黑棋的实战破控的方式是非常主动的一种方式，嗯，边攻击边破控，白棋就很头疼。嗯，主要就是白棋这一带的处理、嗯、啊，有一些感觉上走完调子就不太好，嗯，感觉调子不太好，下的就一直很别扭。这个棋，你只能说黑的这下的好吧，这调的非常的。就这个这引征的手段，两个引征的手段，对，感觉黑棋成功，嗯，成功。但是后来我是觉得黑白的有没有更狠的下法？当然局面还是很复杂的，白棋这捞了一大票之后，能不能下更狠的下法啊？实战这个棋，感觉好像走的不是特别严厉。是黑棋这个贴过来之后，断完打完一贴，感觉白的还是有点难一点。嗯，就作战。那顾子豪这盘棋也是他的一盘好局啊，确实状态非常好。嗯，那这盘棋也是下到这里的时候呢，就是算是中盘获胜。嗯啊，那首先也祝贺顾子豪，进入了大棋师赛的决赛啊的名额。那另外一盘棋，刚刚我们讲的丁浩对彭丽瑶。还没有结束，还在下，还在下啊、哦，还在下啊、哦。但黑的好像不行了吧？我们看一下，应该现在棋还在进行、嗯，但是我看了一下这对局，黑棋中府是被吃了，好像是。嗯啊、从胜率上看的话，黑棋的胜率已经低到了，这可能这盘棋很难再翻转过来了。嗯，应该不出意外，可能是丁浩进入决赛啊。好，嗯。那我们再继续关注这盘棋吧。啊，我们今天这两盘棋先为大家讲解到这里，下次再见。拜拜。